哥，你起醒！哥,哥，你醒醒啊！哥，哥，你醒醒啊！哥，吃饭。 这哥，哥，你怎么样？哥，你醒了。志飞，哥，你怎么了？小北，好姐姐。 小斐，别怕，花花姐姐在呢，别害怕。小,小斐，你你为什么叫他小斐、啊？不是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先别那么大声，会吓到他的。我知道你很难接受，但你哥现在并不是你平常见到那个状态，他现在只是个孩子。孩子。 当年你父母出事那年你还小，并不及时。可是志斐他，目睹了全程，因此留下了很严重的心理阴影。之后只要他没见到血，都能触发应急反应，变成你们现在见到的这个状态。华姐姐，他是谁呀、啊？ 哥，是我呀，小然，你弟弟。好，不看了，不看了。哥，是我呀，小然。他现在真的不记得你。好了好了，我我哥怎么可能不记得我？ 你们是不是又骗我？啊！我哥怎么可能不记得我,我？不可能！好了，小飞，他走了，不怕了。 志飞，你醒了。所以杨哥和小然他们也知道了吧？小然好像一时无法接受。花花，我想自己一个人待会儿。 别动，让我充充电。 再多释放一点能量给你，花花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